亲爱的美食家会员们，大家好，我是 CY， 今天继续电缆的系列007，我们讲提升意识。这个话题可能是很庞大和很复杂的，我们先来一些大框架，讲一点浅显的东西，后续我们在每一个领域当中再去深入。首先呢，我们提升意识这个概念，它意味着提升我们的意识频率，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灵魂的密度灵魂的维度，都是在说同一个概念。那么当你提升了意识之后呢，首先你会对各种事物的看法有更深入的一个看法，然后呢你会更深的去理解关于爱的道理，那么你也会因着意识的提升而接触到更高维的一些信息、一些体验。因着意识的提升，你也能够去更多的去帮助这个世界，帮助你自己，也会去显化你意识当中的一些概念、一些实相，那么会提升这个所谓的速度，总之好处是很多的。那么我们的灵魂它的意义其实就是在体验，那么你体验的多了，那么灵魂的密度就提升了，也就是你的意识的这种强度意识的层级这些概念呢都是一些人为定义出来的东西总之呢，我们的灵魂在成长。那么我大概讲一下这个意识的提升然后关于爱的道理，以及呢具体的一些操作的途径方法。首先第一个，提升意识的本质其实是对于合一的认识在不断的加深。合一的认识就是一个对原初之神的认识，也就是对本源源头大圣灵上帝人们给这个原初的神呢设计了各种各样的定义这些定义不重要你知道那一位最原初的造物主我们大概这么去理解就行了。那么你在回归到这个源头的过程当中，也就是你的意识在回归的过程，所有的一切就像是原初之神所做的一个梦他的梦显化了其他的意识，他的梦显化了各种各样的游戏规则，各种各样的游戏场，这游戏场里边所有的一切的能量无论是低频的能量还是高频的能量都是意识的显化。低频的能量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物质的层面它只是因为它振动频率很低，所以它以一些物质的形态去显露。所以这首先呢是你的一个世界观你的一个灵性的一个认识对于神的一个认识。那么呢，合一意味着所有的一切都是一体，都是神，一切就是神，神就是一切。那么我们也是一切当中的一部分，那么我们也是神的一部分，我们也就是神，这是一个合一的一个概念，它不太容易去理解我们讲一下。首先呢，当一个意识它产生出来极性的时候，那么极性就会产生出来正向的极性、负向的极性，以及它的一个平衡的极性。所以一切的意识呢本质上都是频率本质上都是自由意志的某种角度能量的频率和能量的方向和这个方向的角度，它构成了所有一切的意识和万物所有的一切。那么意味着呢，当你正站在某一个极性当中的时候，当然这种极性不会是一个绝对的它一定是已经经过了一些平衡的，比如我们所说的善与恶你站在善的这一边呢，它也只能说是一定程度你不是一个绝对的善，你也不可能是一个绝对的恶，它一定是在善与恶中间的某种平衡的极性。那么你说你倾向于善一些，那么这个程度它也有个程度不同这就是所谓的平衡极性所以我们就大概这样讲当你站在善的一边的时候呢，那么你本身的这个意识它是更高的意识的一个显化，因为一切的意识它都是更高的意识的显化，也就是说最终的源头的那一位意识，我们称它为神，称它为造物主，称它为源头，称它为上帝，称它为一，或者是诸多的想法
诸多的这个说法。那么一切都是它的显化，所以自由意志是第一法则。接下来就是各种规则了。那么我们所说的极性、正向、负向、平衡这种极性，这些都是规则的一部分，或者说理则的一部分。那么你可以认为呢，整个宇宙其实只有一个法则，就是自由意志的法则，而剩下的一切都是意识所设计的游戏规则。那么当意识产生极性，它就会分裂成为不同的意识，按照你所产生的这个极性的这种对立性所以当你开始有这种认识的时候你认识到我当前所站在的一个极性的一个立场，这种极性它是三元平衡之后的一个结果正向、负向、平衡，对不对？每当你站在了一个极性，那意味着你本身是被显化出来的。那么与你所当前极性的这个状态，它存在着一个对立的极性，因为二者是对立而存在，彼此因着彼此而被定义出来。那么这意味着有一个更高的意识显化了我和我的对立的极性。那么当然我的意识它不是一个固态的状态它是不断的在转变的，我的认识在不断的加深，对事物的看法在不断的转变但是呢，无论你如何去转变，你只要是站在任何的一个具有极性的一个立场上面的时候，那意味着它一定存在着一个对立的极性的存在。这就是我们现在三维这个领域当中正在大量体验的一个二元极性对立。这是我们这个维度最主要的一个课题，就是二元极性对立，在体验这个东西。那么意味着所有的立场，只要你能把它产生出来一个极性，而不是无极是产生极性的，你有你的偏好的你有你的立场倾向的，你有你的判断的只要是这种东西，它只要存在于你的意识当中，这意味着它一定是更高的一个意识的显化出来你们两个。所以先理解这件事情所以所谓合一呢，它不是说我们两个得观点一样才能合一这些很粗浅的理解呢，它就导致你很难真正合一因为你找不着在这个世界上边和你观点一模一样看法都一模一样这都不可能的事情。所以真正的合一，它意味着你对于这个意识本质的一种认识。你开始认识到当我再去认为我自己是善良的当然它不是绝对的它是一种极性。我是善良的，那这个概念它本身就必须定义出来一个所谓的善良的反面，要不然你这个善良怎么定义呢？这是一种哲思你开始理解这种思维的方式。所以当我站在一个我认为正确的立场的时候，那么若没有一个所谓的错误和我对立的话，那何以显出来我的正确呢？何以显出来我的这个倾向性呢？对不对？那也就是说，当你说我是善良的我是服务他人的我是帮助别人帮助这个世界你无论你定义什么样的极性或者你说呢我是捍卫真理的追求真理的，对不对？每当你定义出来这种具有正反面的这种概念的倾向性的这种极性的概念的时候，那意味着与此同时另外的一个反向的概念它一定被定义出来比如说我是善良的，那么所谓的善良的反面你可以定义为不善良或者说某种邪恶，对不对？它就一定会被定义出来。那么你说我是帮助他人的，那就有损人利己的，对不对？甚至于损人不利己的服务他人的，那就有服务自我的。那有时候可能我为了更多的服务自我，可能就不得不去损害他人利益，所以这仍然是一个平衡极性，它不是绝对的，对不对？没有人能绝对的服务自我，或者说绝对的就服务他人，因为有时候呢，你为了服务自我的目的，这过程中你不得不去服务他人，以达到服务自我的目的，那么它总是会产生一个极性。那你说哪边更多呢？它总会产生一个极性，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说当你说我是服务自我的，那么就马上对立出来一个服务他人的
它都不绝对，但总是一个平衡极性，平衡之后还会产生极性，对不对？所以总是在二元性，然后消除二元，达到一个更高的层面，但是又产生出来新的对立极性，对不对？那么你在不断消除二元性，不断在平衡它，然后又产生新的需要去平衡的这个过程，其实就是你的意识的层面在不断的上升的过程。所以所谓合一，就是对这件事情的认识，就是你认识到了哈，每当我站在一个极性的时候，那么我其实是一个更上边的一个意识的显化，因为它显化了我。那么它是谁？它仍然是另一个我，它是一个更高层面的意识频率的我自己。那这就是我们所说的高我啊，高我这就是起个名字。那么根据高我，它还分为不同的层面。那么我们再起点名字啊，1级高我、2级高我，这都是你脑海当中定义出来的东西啊。所有的这些理则其实都是自由意志定义出来的东西。那么更上边的自由意志呢，它定义出来下边的自由意志，下边的自由意志再继续往下去定义。所以你在你自己的这一个层面呢，你有一个自由意志，但是在你更高的那个自己的那个层面呢，它有一个更广泛的自由意志。所以所谓自由意志，它不是一个绝对概念，它也是一个相对概念啊，就是你在一个什么样的范围里边你是自由的。那么越高级的那个意识，它的自由的广泛性就越广，因为下边的世界是上边的人、上边的意识所设计出来的。所以你要从这个角度来看呢，那上边的那个意识也就是下边的这个意识的神啊，这是一个小的神的概念啊。那么这个上边的神，它还有更上边的神啊，你不断的去往上推，我们说推到最源头、最原初的那个，我们起个名字叫源头啊，大圣灵啊，上帝造物主，你甭管起什么名字，它实际上就是你在描述那么一个最高的源头的存在。在它之上再没有了，那么一切都是它分裂出来的。那么这个是一个你脑海当中所对它的一个认识，一种定义啊，它没有极性，它没有判断，它没有倾向性啊，因为它一旦产生出来一个倾向性，那么就已经产生出来下边的意识了。这种倾向性是在它更低的层面的意识里边去显化出来的，而且它一旦产生出来一个倾向性，那么另外一个对立的也被显化出来。所以这涉及到你对这些我所讲的这些东西呢，有一个深刻的一种体验和认识，它需要你去深度的思考，可能需要你去冥想，好好去想一想这个道理。那么什么是合一的意识呢？就是你认识到这些事儿了，你开始认识到我和我的对立面，它其实都是更上边的一个我的显化，它显化了我的同时，它就显化出来我的对立面啊，这个过程当中的我也是动态的，而我的对立面也是动态的。因为若不存在一个对立面的极性，那么我的这个所谓的立场和偏好和这种极性，它就无从显露出来，就好像你定义了正面就必须需要反面一样。所以呢，所谓意识的提升，它意味着你能同时去理解多方位的视角，能理解多种互相冲突的道理，互相冲突的观点，互相冲突的看法，互相冲突的偏好极性，你开始对他们产生理解了，那么这种理解是不是意味着你的视角正在变得越来越高？那这其实就是意识的提升。所以一开始当我们的意识的强度，当我们的意识的频率很低的时候，我们只能看到自我，我们看不到自我之外的东西，那么这本身也是一种二元对立。就是我要知道什么是我，那么我要知道什么不是我，才能将所谓的我定义出来。所以我们首先体验的是什么是我，什么不是我，是不是？在第一密度当中，我们体验的是存在意识，它显化出来的是物质看起来好像没有生命的，看起来好像没有思考的，看起来好像不能判断的，甚至于不知道什么是我，什么不是我，这个都不知道那这就是元素，这就是矿物质各种各样的这些物质，被我们以前所认为没有生命的这些东西，它本质上其实也是意识的显化，它本质上它其实也是能量，它也是以太的能量，只不过它在第一密度
那么第一密度当中所体验的呢是存在啊，存在与不存在的这个差别。那么呢，灵魂正在体验这个东西。那么在体验存在的过程当中，这个存在本身它只有存在啊，它没有它的想法啊，它对自我的认识啊，没有这些概念。所以呢，这些物质啊，这些元素啊，这些所谓的这些没有生命的东西，它其实就是第一密度的体验。那么紧接着呢，我们灵魂把第一密度的体验够了之后呢，开始了第二密度的体验。第二的密度的体验呢，就是自我，就出现了植物、动物啊，这种密度的划分呢，它是人为的啊，它人为的。其实你也可以说这里边有1.2、1.3、1.4密度、1.5密度，这可以无限划分，对不对？我们就大概划分一个层级，帮助你去理解。所以说第二密度呢，我们说呢，植物、动物啊，或者说比较稍微的这个低级一点的动物啊，因为有一些动物它很高级啊，像海豚，它其实已经达到第三密度啊，那我们就不去分析那么细致了，好吧？哎，这第二密度它开始能够认出来什么是自我，什么不是自我。所以植物它能分出来什么是我，什么不是我啊，动物它能分出来这个，当然动物它能分出来的东西更多啊，我们大概讲。那么到了第三密度呢，人类啊，人类这开始意味着选择，选择这就意味着二元性，所以二元性在第三密度产生出来，对立的极性不一样啊，不一样啊，各种各样的不一样，因为这种对立呢，你可以调整各种角度。所以这是我们灵魂的在成长，在体验这么一个过程。那么每一个所谓的自我，它都需要一个自我受限，也就是说更高的一个我在体验一个更小的一个我的时候，我需要把这个小给它限制在一个范围里边，以能够使这个小的自我能够自我形成和自我认知。就好像你做了一个梦，在梦里边你是一个受限的角色，那么你就得自我限制，你就得忘了你是导演，而只记得你这个角色，那么你才能完完全全的在体验这个角色本身。这就需要你遗忘一段东西，对不对？所以遗忘的这一个规则啊，它本身也是更高的意识所设计出来的。说白了呢，它是一个更高的你自己所设计的规则，所以遗忘的照杀啊，你不记得你灵魂所有的东西，你所有的东西就是源头，对不对？源头设计了遗忘照杀，以让你能够体验一个有限的感受，它是一种自我体验啊。我想要体验一个有限的我，所以我要设计让一个有限的我遗忘全部的我，他只记得一部分，那么一个新的小的自我就形成了。所以当你开始认识到这个世界它是这样的，我所说的这一切啊，当你越深的去产生认识的时候，那么你就开始理解你所站在的一个极性，它本身定义了也显化了你所对立的那个极性。也就是说你和你的对立面啊，其实是同一个更高的认识它所显化出来的，更高的意识所显化出来的。那么当你产生这种认识的时候啊，你就开始学会通过对立极性的这种特点，这种镜面的这种效应，镜子法则这叫哈，你通过镜面的这种效应，你开始学会去理解你的对立面。亲爱的朋友啊，当你的意识开始产生这种转变的时候，你厉害了啊，你的意识正在提高，而且你一旦抓住这个窍门了，你这个意识会层层的提高啊，就是这个道理。我们大量的时间我们都是在关注自我，关注自我的感受啊，感觉对立面让我们不舒服啊，我们在攻击我们的对立面，我们在逃避我们的对立面啊，这都是我们活在一个小的自我的概念里边的时候，我们一直习惯去做的事情。但是当你一直在这个过程当中时间长了，慢慢的你会产生一种觉悟，或者说接受到某些引导了，就好像你现在听着我讲的东西，这可能就是更高的你自己呢，正在对现在的你产生一种引导，借着这种消息。这个地方我也插一句呢，我前面讲了，很多的人呢，他们把他们的灵性啊当成是宗教，用宗教去解释了这些灵性
也就是说这些引导哈，它其实都是更高的你自己。但只不过呢，现在的你呢，因为知识的一些缺乏，或者说一些外界给你灌输的一些概念，你可能会把这种更高的自我的这个概念啊，看成是某种宗教啊。你要是信佛的，你可能觉得佛陀在引导你，是不是啊？你要是信印度教的，你可能觉得湿婆在引导你啊。你要是信伊斯兰教，你可能觉得阿拉在引导你啊，或者是在各种人类的经典的书籍里边的一些神呐、上帝的这种概念啊，都是同样的道理。就是实际上呢，它是更高的你的意识在对你所产生的一些链接，这个东西的本质它其实是灵性。然后人们用各种各样宗教去解释这个灵性了啊，它其实是把灵性给局限化的定义了。那么这本身其实也是一种体验，它也是一种即兴，它也是一种小的一个自我啊。但是慢慢的呢，你开始认识到更多，对不对？那这本身就是一种意识的提升。你本身原来是局限在一个宗教概念里边，但是慢慢你拓展了，你开始理解各种各样的宗教，各种曾经你认为是水火不相容的对立极性的这种，你开始理解了他们全部，那你的思想境界是不是提高了呀？那这是不是一种意识频率的提升？所以意识频率的提升呢，就是你在消除二元对立的过程，虽然在这过程中还会产生新的，那么在消除新的啊，不断的在螺旋上升，这就是意识频率的提升。所以这意味着你正在理解不同的视角，你正在开始学会去理解互相矛盾、互相冲突的两种观点，但你能同时接受它，因为你知道一个更高的意识它同时产生了这两种对立性的思维，因为即兴总是对立产生出来的。而当你在这样认识的时候，你不已经进入到那个更高的意识思维里了吗？对不对？当你开始能够理解为什么会有黑，为什么会有白，为什么会有善，为什么会有恶啊？为什么会有绝对啊？为什么会有相对？为什么会有永存？为什么会有偶存？对不对？当你理解各种各样的对立面的时候，你已经站在那个更高的视角了，而这些对立面不就是那个更高的视角的意识所产生出来的吗？所以当你开始进入到那儿的时候，你是不是等于意识频率提升了，你的视角提升了？所以这是关于合一的认识，它意味着你开始能从更多的视角去理解问题，去整合问题。所以我说什么呢？一个问题只有一个答案的意识，和一个问题能够得到两个相反答案的意识，它不是同样的意识频率。而一个问题得到了两个相反答案的意识，和一个问题能拿出来360个答案的意识，它不在同一个意识频率。就是你能整合的视角越多，你能越多的去真正去理解，尤其是那些互相矛盾的观点，你开始知道他们其实是从一个源头产生出来的啊。如果不知道丑又何以为美呢？对不对？当你定义美的时候，丑同样被定义出来啊。如果没有恶，怎么去定义善呢？对不对？你定义了一个善，它没有对立面吗？那这个善怎么定义？对不对？所以当你脑海中想到了善的同时，你同样想到了善的反面，对不对？啊，如果你看圣经里边讲哈，这个爱是什么？是不是不自夸啊，不求自己的益处？这些概念一出来的时候，是不是对立面出现了？对吧？我们说帮助别人，那帮助别人是不是就有自私自利啊？这种对立面啊，对不对？无私奉献，那就有私自私呗。这些概念肯定是同时定义出来的啊。所以呢，也就是说，当你是一个更高级的自我的时候，如果你的显化速度很快啊，你现在在一个很低的层面，它显化速度不够快，所以你会产生一种好像唯物主义的一种幻觉啊，你会觉得好像外界是外界，我的意识是我的意识啊，其实不是这样的，它只不过是因为这个密度啊，它的振动频率很低，你的意识显化速度很慢。所以呢，现在想象一下，你已经是更高的意识了啊，接近神的那种感觉，就是你想什么它就能显化啊。那就是高我的视角了啊，很高我啊，它不是一级高我，它可能是好几级的很高的那种，你想什么马上它就显化到这个地步啊。你想一想，当你想一个所谓的好事的同时，那个坏事你同样在你的脑海当中，因为你只要能定义出来好与坏，那么这两个概念它是同时存在的，只不过说你可以去选择哪一个罢了，但是它一定同时存在。那么这两个意识同时存在，也就是说你只要产生出来一个即兴的想法
那么那个负向的对立项的它同样存在，因为这两个它必须是同时存在，你才能定义它其中的极性嘛。你想到了所谓硬币的正面，那么与此同时反面被定义了，对不对？那么这意味着每当你有一个念头的时候，其实呢你显化出来两个对立极性的念头。当然你可以把这个念头还平衡，是吧？各种平衡，平衡与平衡之间也存在着镜面效应啊。你说我不是正着面对镜子，我找个角度，那镜子里边那个人他不也是有个角度吗？所以你俩仍然是某种概念里边的二元对立。当你开始理解这件事的时候，你就会明白啊，原来我和我的敌人，我们虽然持有相反的价值观、相反的立场、相反的对于事物的看法和观点，我们互相冲突，但其实啊，我和他都是更高的我自己所显化出来的，只不过在现在的目前当下，我正在扮演一个一边的极性，而另外一个我其实是在扮演另外的一个极性。当你有这种认识的时候，这其实就是合一的认识。这意味着你能爱你的仇敌，不是说你该怎么去支持他呀，也不是说你该怎么去认同他呀，而是说你认识到了其实你和你的对立面其实源于同一个意识，更上边的一个更高层面的意识。这是一种觉悟，这绝不是说我怎么爱我怎么做呀啊，爱不是被教导出来的，爱不是被培养出来的，爱其实是你本来所拥有，但你只是需要在这过程当中所产生一种更深的洞见，更深的认识，它其实是频率提升的结果。所以我们接下来讲完合一了，讲爱。什么叫爱？爱其实就是对合一的认识，你对这份认识越深刻，你就越能明白什么是爱。在爱的过程当中，首先你感受到的是你的灵魂本质的内容，这个内容本身就是爱，这个灵魂的能量它的本质其实就是爱，只不过这份爱在面对不同情况、不同对象、不同环境这里边的时候呢，它存在着不同的表达方式，而这种方式本身它反映出来的是智慧，而智慧的本质其实就是对于能量的一种洞察。能量本质是什么？就是频率，不同的频率就有不同的能量，不同的频率就有不同的灵魂，不同的频率就有不同的意识层面。所谓各种维度，它本质差别是什么呢？你的意识不同维度是什么意思啊？不同密度的灵魂，它本质的差别其实就是频率差别，就这一个差别，没有别的，就是频率差别。所以你在什么频率里边，其实你就有所谓的各种各样的极性的倾向性啊，这种自由意志，它在往哪个方向，它其本质都是频率。所以当你开始理解到一切都是频率的时候，那么频率透过光，我们看见了这种智慧，就是光它可以把各种光合在一块儿，它同样可以把它分离到什么程度，分离到多么清晰，还是说有一部分混合，这里边的各种各样的平衡极性，它其实就是所谓的智慧。所以人们老是不知道我该怎么爱，爱首先是你对于合一的事实的认识，那么你开始认识到一切都是体验当中的一部分，那么你的爱不再是拘泥于某个对象，而是说你自我的一种状态，因为你开始知道所有的一切都是体验。而当你越来越多的从一个自我之外的视角看问题，什么叫自我之外的视角啊？你开始理解别人的看法，别人的观点，别人的立场，因为你了解了这个事实，一切与你对立的存在，它都是更上边的一个你自己的意识所分离出来的，就是对立极性出来的，所显化出来的。你开始意识到这一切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你开始更多的站在外界的立场视角去看问题，这其实不就是所谓的理解他人吗？理解不是说嘴上的东西，而是你真实的去体验过每一个人你进入到他的视野，你开始真实的去理解他，你可以透过你的智慧，通过镜面的这种思考把你的这个想法给他反过来去体验一个与你对立的想法，你去理解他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他经历了什么样的环境，他有过什么样的价值观你就开始理解他。那么如果你从未这样去思考的话，你不理解别人，对不对？你只关注你自己的感受，
你只感觉别人伤害了我呀，你只感觉我自己有什么情绪啊，有什么感觉呀，而你从未去尝试着去理解别人为什么会这么做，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绪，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价值观。那么当你理解的话，是不是意味着你的意识频率提高了？因为你知道他是怎么来的了。以前你只知道你是怎么来的啊！你看很多的时候呢，我们在倾诉，我们在去表达的时候，我们都是在倾向于表达自我啊，我什么感觉，我过去经历了什么，我为什么会这么做，我为什么会这么想。我们特别善于的就是去向别人解释我们自己，去逻辑自洽我们自己。可是我们很少能够去明白别人为什么会这样，别人是怎么来的，他的想法是怎么来的，他为什么持有现在的价值观，他为什么有这样的情绪，这是他内在的什么东西的表达，他有什么样的恐惧，他有什么样的面具，他有什么话是言不由衷的，他有什么时候是被迫的，他有什么时候是被情绪掌控的，而这情绪的背后的真相又是什么。所以很多的时候呢，我们在了解自我更深的过程，也是在了解别人的过程。因为你看到更多的视角，这个过程是不是意识正在提高啊？以前你只了解一个角色，他怎么想，他经历了什么，他在做什么。可是慢慢的，你了解整部电影所有的角色，那一刻你是不是已经变成导演了？你是不是已经进入到编剧视角了？那不就是高我吗？那不就是一个更高的意识吗？那不就是频率提升吗？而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所能爱的越来越多了。因为你开始不再通过分离的幻象去看问题，你开始知道我与别人的这种分离性，这种对立性，它其实是一种幻觉，它产生于一个更高的同一个自己。那么你就产生合一的认识了，你开始明白我的对立面它出现了，其实它是来帮助我的，其实它激发了让我看见我的盲区。它为什么是我的对立面呢？因为我只了解我的这一面，我只了解我自己的这一部分的观点，我的知识有盲区啊，我的体验是有盲区的。而谁是我的盲区呢？我的对立面。因为我不理解他，所以他才会成为我的对立面吗？因为我和他是对立的。为什么对立？因为彼此不理解。那么当你了解他，理解他，那是不是你的知识扩张了，你的视角扩张了，你的境界提升了，你的意识频率提升了，你进入更高的状态了？那么他完成了这个课题，他使你能够完成你的课题，他完成他的任务了，对不对？他过来就是为了去激发你原来不了解的东西。你碰着一个人你觉得不可理喻，和你完全冲突在你去说怎么世界上有这样的人的时候呢，这正是提醒着你，你为什么不了解为什么世界上会有这样的人。这个地方是不是你知识的盲区？是不是你体验的盲区？是不是你对人性意识各种事物的了解的盲区？你如果不是盲区，你为什么会感觉稀奇呢？你为什么会理解不了呢？对不对？所以爱是什么呀？爱其实是对合一的认识你越来越多的去学会去理解他人，这个过程当中，爱就更加能够畅通无阻的流淌出来。爱本身就是你灵魂的本质能量，它被阻塞就是因为你用分离的幻觉去看问题，你总觉得我是我，他是他所以当你的视野转变，一念转变的时候，一切都会改变。所以一切的变化它都是你的意识提升，你的视角变得越来越多，你开始学会用其他人的观点去看问题。那么你想象一下，如果说这一刻我和10个人在一起，我通过各种人的视角去看问题，我开始能够学会去理解他们。那么当我通过别人的视角去看问题，而且是好多人的视角我同时在看的时候，那一刻所谓的那个小的自我的视野是不是那一瞬间消失了？因为我都在用别人的目光去看，因为我很了解我自己的目光当我在与别人交互的时候，我要去用别人的角度去理解他们怎么想，他们有什么局限我又有什么局限，有什么东西是他们看见的我没看见，有什么东西是他们所拥有的认知而我没有的，对不对？所以当你在更多的去了解世间的万物，别人的视角，这过程中你那个小的自我是不是消失了？因为你正在用别人看吗？就好像你在游戏里边似的，你玩这个枪战的这个游戏比如说玩吃鸡，你自己死了，然后你在别人的视角里边去看问题，对不对？这一刻你的自我是不是消融了？所以我们说真正的无条件的爱，它意味着自我消融的状态，因为你正在尝试着用
其他的视角去看问题，那么这个过程本身就已经是一个更高的视角了。就好像你这个视角啊，好像一个摄像头一样，咔咔咔提升了，你开始能看见别人在怎么想，别人在怎么做，别人是怎么思考问题的，然后在互相之间产生互补，而你认识到这其实是更高的一个自我的一切的认识的显化。这是关于爱，对不对？爱其实是自我消融的状态，爱其实是对于合一的认识，爱不是说在告诉你该怎么做，那具体情况具体分析，不是所有事我都按照一个模子做的，那不成机器人了吗？对不对？我对待什么样的能量频率的人，对待什么样的关系，在什么样的环境，什么样的场合，它都有不同的爱的表达。有的情况可能说我和这个人频率不兼容，那这个时候呢，我就要保全我自己的能量，这样我才能去帮助更多的人，才能够自我继续成长啊！我不能卡死在这一棵树上啊！他和我能量本身不匹配，对不对？我对他讲什么，对他做什么，他全理解不了，对吧？然后呢，他又是一个不断的在能量吸血鬼，是吧？不停的在吸我的能量，而从来呢，这个不能与我产生共振互动的。那我碰着这种情况的话，那最好的爱的智慧是什么呀？允许别人是别人那个样子，然后呢，你也保全自我。所以切断这种关系，彼此尊重，互相离开告别，这就是最好的爱的表达。因为你尊重他，你不要去改变他，你也改变不了。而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又保全了你自我啊，你要不让他也受到伤害，因为你们两个不共振他不在一个频率啊，很难产生正面的交互的情况之下，那你就避免负面的交互，避免内耗，避免彼此的冲突，这不也是一种爱的智慧吗？所以有些关系呢，你需要去切断，有些关系你需要去远离，这同样是一种爱的表达。爱不是说非得让你热脸贴冷屁股呀，还是说让你逆来顺受啊，还是让你当牛做马呀，那叫爱吗？那不是啊！不要听信任何的一种固态的爱的教导，就是爱非得是怎么地吗？这情况我非得这么做吗？那不是，那是智慧，对不对？所以爱的智慧和爱本身它是两个概念的东西，所以你对爱有这种能量的产生，有这种体验，那意味着你自身的一种意识频率的反应，你自身意识频率上去了，你能够爱万事万物了。但是具体某一个情况，某一个对象，你还有爱的智慧，对不对？所以这是两件事啊，不要把它给它捆绑在一块儿，我们后续都会详细的再去解释。然后我们再讲一下疗愈创伤，这也是一个意识频率提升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过程。因为你的意识呢，就说你的灵魂整体哈，对于你来说你能感知到的部分，它其实是很少的一部分，因为这里边有一个遗忘的照杀，就是说你轮回转世在这一个系统里边哈，一个矩阵系统，矩阵就是精神协议啊，矩阵就是高我给下边的小我所设计的一个规则。所以你所谓的那些理则法则，你觉得是外边雷打不动的啊，和你的想法没关系，我不管怎么想，外边的物理法则都是雷打不动的。这个雷打不动的所谓客观的世界，这些规则它其实更高的你自己给自己设计的一个理则，所以你感觉好像是雷打不动，对不对？你感觉好像存在一个客观不为你的意识所转移的那个根本原因，是因为那一部分是属于矩阵系统，那是更高的你自我。那么这个矩阵系统它是如何产生出来的呢？它本质上也是一个协议的结果。那么这个协议它本身覆盖了你的整个灵魂，那我能不能通过我意识转变，我修改这个协议呢？理论上是可以的。但是我在说为什么你老感觉你改变不了啊？因为你现在在操控你的意识的这一部分是你的是你的明意识的部分，而更多的部分是你的潜意识部分。那潜意识部分就包含着集体的协议，集体意识互相产生影响吗？因为别的意识它不也对你产生影响吗？虽然从更高的视角上来看，所有其他的意识也是一个更高的意识的一个投射，对不对？那我们从一个低的层面来看呢，别人的意识是不是对你的意识产生影响？这产生影响不产生影响，对不对？所以呢，你的潜意识部分一方面包含着本身矩阵的内容，一方面包含着一些其他的意识给你灌输的新的矩阵内容，也就是说一些思想的编程，一些固有的思维体系，比如说对于这个世界的种种认识，比如说有人教你历史，那你不知道历史啊，你全忘了呀，你进入了一个遗忘的照杀，
然后你光记得这一世的事儿，以前的事儿你不记得，对，可能1000年前发生什么事儿你就在场呢，但是呢你转世了，你忘了，现在你在这儿了，你不知道当时发生什么了，那现在别人给你讲当时发生了什么，那你没有别的信息啊，你只能相信他，对不对？所以这就是一个这个精神协议的灌输。那如果它是假的呢，那你也没办法，对不对？所以一开始呢，我们的潜意识里边接受了各种各样的精神植入，这种强行的灌输，比如说你对这个世界的了解啊，你对历史的了解，你对各种科学道理的了解，这不都是你学的吗？那不是别人怎么教你你就怎么学吗？对不对？所以说你对一切事物的了解，包括你的宗教信仰，包括你的价值观、世界观，这些东西都是别人给你灌输的。所以呢，你在这个情况之下呢，大量的潜意识的部分、集体意识的部分你的那种从众心态盲目相信没有经过自己思考就直接跟随别人的这所有的这一切，它其实呢都是你意识当中的一部分，那么这些都是生效的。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人说，那我相信什么事儿会发生，为什么它不发生呢？因为你所谓的你相信这部分，它只是名意识，它占你整个灵魂的，就是在这一密度，在这个试炼场里边的灵魂概念你的名意识占的那个比重很小很小。所以呢，我们怎么能够去提高我们的显化速度，是不是我们就简单讲我的信念如何显化成为现实，我想快一点，对不对？我想快一点，那意味着呢，你要提高你能控制的这一部分的占比。那么怎么提升呢？两个方法。你要么把你的名意识的部分能够拓展到更大的领域，意识领域，就是你这个灵魂本身扩张了。灵魂本质就是经验就是你的知识就是经验就是体验这些东西的总和，对不对？它就是你的灵魂。那我现在扩张它，我开始体验别人的经验以前我认为别人是别人的时候，这时候我把我自己带入到别人当中，我开始体会别人。那么我体会的视角越多，是不是我的灵魂体验等于拓展了？那么最终呢，我所有交互的一切，它其实都是更上边的我自己的那个灵魂，那个更上边的我，是不是一个更大范围的一个经验，一个集合体，对不对？那我现在我开始进入到高我里边，那这下厉害了。你原来的名意识可能占 5%， 潜意识占 95%， 那你控制不了你潜意识，是不是？那么你能名意识的信念，那就 5%， 这显化速度很慢，而且它和潜意识部分、名意识部分和潜意识部分可能会冲突，对不对？你的名意识相信你是富足的，但是你的潜意识呢，它一直相信你是贫穷的，因为你的潜意识是你前面可能好几百辈子这些的经历的总和你可能以前的生命经历了很多的贫穷的生命，而这个东西根深蒂固，它成为一种信念了，然后你现在把那些都忘了，是不是？但是它存在于你的潜意识，这就是照杀里边的东西。那这个意识它可能比你名意识更强，是吧？你现在你相信我能富足，但是呢你可能经历了很多次生命的这个贫穷，然后呢这个潜意识它把你的名意识给你覆盖了。这就是你看有些人他老感觉这个我就命不好，是不是？其实就是这个东西，这就是所谓潜意识。那么我们现在要提高我们能控制的这部分的灵魂占比，怎么办？两种方法，对不对？首先我们可以提升我们的意识频率，我们可以拓展我们的灵魂，我们能控制的这部分认知。就在我现在，我这一辈子我就可以拓展它，我开始去理解别人，我开始去理解我所有的对立视角，所有的其他的人，所有的这所有的一切，我开始理解，这样的话我的意识频率是不是提高了？我的灵魂经验是不是提高了呀？那这时候我等于变成一个更大的灵魂了我更接近我的高我了，或者说我都达到高我，我再进入到2级高我进入到更高的觉悟层面。那么这时候你名意识的这一部分，它是不是相比于你原来的潜意识那部分，这个占比你可以把它给逆转过来？原来你是只占 5%， 你的潜意识占 95%， 所以你整个的一生就是被你潜意识所控制的。你会发现这世界上有很多这样的人他们什么样的事情呢？不会独立思考，一切随大溜，一切从众，一切接受权威，一切接受别人怎么讲我就怎么听不自己去拓展而且呢这一辈子只理解自己，甚至于自己都不理解，然后呢不理解身边任何人
不理解别人有什么感受，不理解别人为什么这么说、这么做、这么想，他对于别人毫无理解，他唯一能够记得的就是我什么感受，我什么感觉。你看这世界上是不是有这样的人？你会发现这样的人，他一定他的生命遵循着一个非常矩阵的，就是这个所谓命运啊，他没什么变化。就这种人他是非常容易，那是真的3岁看老啊。这样的人他是因为他的趋势是不会产生什么改变的。这有点像木头人的感觉，是吧 ？NPC 啊，很多人他是这样的，就这种感觉。但是呢，如果你的意识开始产生改变，你开始了解更多，理解更多，那么你的明意识的部分可能一开始占整个你的灵魂的 5% 的部分啊占比，它开始拓展了。潜意识还是那么多，是不是？你明意开始拓展，可以快速的拓展，你快速拓展啊，这你完全就是你的一念之间啊，你就可以去理解其他的人啊。所以你的经验啊，你的感受，这个灵魂它可以快速拓展。那么拓展的过程当中呢，它就可以压倒这个潜意识占比更高的这种情况。就有可能我的明意识一下，因为我理解很多的人，对不对？很多人一辈子他只理解他自己，那我可以一辈子我能理解1万个人的想法，对不对？1万个人的经历体验，我站在别人的视角去看问题，对不对？我可以一下子把我潜意识那部分全给它压过去。那么这时候我的明意识占比是不是占的更多了？这就意味着我的意识频率提升了，对不对？那这个时候那个显化的法则，吸引力的法则，那速度就变快了，非常非常快。所以呢，吸引力法则还有一个什么啊？就是说它本身其实是原始矩阵里边的一个设计。吸引力法则其实是原始矩阵当中的一个设计，就是你真正相信的东西，你真正关注的内容，它会在你生命当中显化。而且这个矩阵的规则是不接受否定句的，不接受否定句，它只看你关注什么啊。你比如说你的愿望是我不想贫穷，不想贫穷，这个否定句矩阵不关注，就是不接受。所以你说你不想贫穷，其实你关注的还是贫穷，这个矩阵会这么认为啊，那么你仍然会显化贫穷。所以用肯定句去肯定你的正面信念，而不是用否定句去否定你的负面信念。因为你否定负面信念，在矩阵眼中你仍然在关注负面信念，这个东西其实是这个矩阵的游戏规则，这游戏规则就这么设计的啊。现在我们这个地球这部分的矩阵，它有这个规则设计，你真正相信的它会显化，你真正关注的，你真正想要的你会显化。而这个所谓的想要里边，它不包含着负面信念，就是不包含否定的否定句。那么你可能找着窍门了哈，你说那我在家我就天天说我要富足啊，这个其实也没用的，因为你光这么做的话，你只是在你那个 5% 的那部分明意识在使劲啊。那么你没有去拓展你的意识占比，你也没有去改变你的潜意识的那部分，所以你只在这 5% 这里边，你怎么使劲其实没有用。所以呢，很多人误解吸引力法则，他以为吸引力法则就是我每天一直说所谓的好话啊，我也每天都怎么说怎么宣告啊，把时间花在这事儿上面了，他不能说一点用没有，但是呢成效甚微。所以吸引力法则的关键不在于你重复的好像做工一样的去做一件事情啊，不是，它其实是意识的占比的这个问题。所以第一种方法，你可以提升你的明意识的这一部分占比，它就能够激发吸引力法则。所以你需要去提升你意识频率。那么第二种方法，可以去修复你的潜意识。你潜意识里边有很多负面信念吗？这种信念以恐惧的方式隐藏起来。而这里边有一个 bug， 就是你能给它找着啊。虽然你不了解你的潜意识，这部分有遗忘的照杀，你全忘了，你也不记得你上辈子经历过什么样，不光是上辈子，是不是？你的屡世的这种转世呢？你经历过什么痛苦啊？什么恐惧？什么样负面信念呢？为什么他们老相信你会生病呢？他们老相信你会贫穷呢？把这些负面的东西老显化出来，大量的潜意识这一部分啊，他们在显化现实，然后你还控制不了它，因为你全给忘了，这可怎么办呢？这里边有个 bug， 就是说一切的这种恐惧呢，它虽然藏着，但是它会透过情绪显露出来。也就是说，情绪就是你能够去抓着它尾巴的这个关键的地方。你可以顺着情绪顺藤摸瓜，摸到你潜意识里边你恐惧的东西，然后你就可以将它们疗愈。疗愈的方法就是接受它，而不是逃避。
所以我前面嗷嗷不录的系列里边有讲到潜在真相的系列，讲了很多关于疗愈的部分，我后边还会讲，别着急啊，先讲个大框架。所以呢，疗愈潜意识创伤这一部分能够极大的解决你的那边负边的那部分的灵魂占比意识占比。你有很多灵魂呢，它分为好几个部分嘛，对不对？你潜意识那部分给它解决了解决的越多的恐惧被疗愈，那么你的潜意识那部分的负面信念被你所释放了，对不对？所以他就开始不再天天在那儿想糟糕的事儿了，对吧？他一直想糟糕的事儿，你潜意识那部分的意识他们老按照他们原来屡世的经历和被灌输的一些矩阵、一些精神的协议，给你显化各种糟糕的事情，是不是？你把它疗愈了，他就不在那儿一直做害了，就这个道理，朋友所以呢，正面的这边我们提升我们的意识频率，反面的那边我们疗愈潜意识的创伤，这就是提升意识你这个意识提升，第一个帮助你自己让你的人生美满，让你的生命充满生命力，充满爱。与此同时，还能帮助身边的人，还能提升整个这个地球的频率，还能够对那个黑暗的那些矩阵能量能量网格还能对他们造成一些破坏能够帮助其他的人，大家一起努力，能够去破坏一些黑暗的这种力量，又帮了自己，又帮了这个世界，又帮了其他的人何乐而不为呢？是不是？所以呢，提升意识活出爱，然后疗愈创伤这些，那么我们后边会再详细讲。所以今天先来个大框架也讲了挺长了，是不是？所以我会去帮助大家去分析很多的灵性爱，然后关于意识这些层面，我们在后续的信息里边会继续分享大家千万不要着急因为我们要讲的东西太多了这个群组里边一直在催更我会尽量的更新，尽量的就是提高一些频率。谢谢大家的关注，我是 CY。